这个小键盘在这里哈，然后我的刚才已经有连接 S Pro， 好，这个是 DJI， 然后昨天没有连接的一个东西叫做 OK3， 对 OK3 S Pro 昨天已经连接过了，然后呢，这个 OK3 还没有连接过哈，开机，然后打开，开起来。这个看一下，这个其实看一下这个直接拿起来哈，这个麦克风夹在这里，还蛮小，只是有点凸出来哈。要夹的位置就是这样子，小是很小啦。好，那让它来连接这个，看一下。蓝绿色亮的哈，然后设定，这里吗？无线麦克风，结束配对，长按录音时状态为蓝灯，已连接哦，我都没按呢。My2， 你使用 My2 收音，哪一个是 My2 啊？我带 My2 出来吗？拼切32 bit 图点，打开。录像同时内录，不要。音插部监听音量，那我不能重新设定吗？找一下麦克风，等一下，麦克风。断开连接，确定，然后这边重新可以打开哈。好，蓝绿亮。Gracias。长录音状态为蓝灯，长按配对。它连接麦兔，我没有带麦兔出来啊，还是它误判成麦兔，然后这个灯就不见了。好，它把它认定为麦兔吧。好，那我就。假设它是已经在录影了，好，那我就好开始录影，然后录音频道是我的早餐，就是我放在嘴边吧，好吧，那就这样子喽。好，不管了，我要吃饭了。好，那就是测到这里了。哦，它会出现一个，对，它会当做麦兔在连接。哦，它会当做麦兔在连接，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个就停止录影了。